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要来看呢，怎么用 SKRun 里面的那个，它有一个手写数字的资料集哈。那首先第一步呢，我们一样先把它连到 Google 的云端，然后再来呢，我们要改一下档名哈，例如这个是 handwriting 哈，它的手写资料，手写数字资料。然后它连上去了之后呢，就会看到哦，Google 就会给我们一个空间，好像它给我们 12G 的 RAM，我们现在用了 0.79G，然后它给我们107G 左右的硬碟，然后我们现在用了28.42G。好，那要怎么呢？使用 SKRun 呢？哦，它里面的资料集呢，第一个我们先 from，那你连上去之后呢，你打了关键字就会出来，好，例如 SKRun，那既然是资料集，所以点。SKRun 里面有很多个子部分，有一个叫 dataset。好，那 dataset 呢，你就可以 import，所以我们就从它的 dataset 里面 import 我们要用的资料集。那你要怎么用资料集？要用 load 啊，所以有 load。那里面就有几个，像第一个就是 Boston，就是房价的资料集，很常见的。第二个是 breast cancer，是乳癌的资料集。那我们要用的是 digits 这个资料集，好，所以就可以选 digits 这个资料集。好，选完之后呢，你就按 Shift 加 Enter，它就 run 完之后就帮你产生一行新的。那有新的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可以把这个资料集载进来。那怎么载进来呢？我们要先给它一个名称，啊，叫 handwriting 啊。那这个名称你自己可以命的哈。那它 assign 就是 load 进来这个资料集，所以我们就 load，然后 digits，然后括号。那括号呢，它里面其实是可以给，它是一个函数，它里面是可以给参数的。好，但是我们不用给，因为我们十个都要进来，所以我们就用预设的参数就可以了。那它为什么是十？它的 class 为什么是十？因为呢，number classes 为什么是十呢？因为手写资料嘛，手写数字，所以是零一二三四五七八九，所以总共有十类。那这十类里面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总共呢在这里。哦，我看一下这个手写。好，再一次哈。那它这里呢，告诉你它总共有 total 有197个，对不起啊，193个 sample，好，samples total 197个，然后总共维度是64。为什么它维度是64呢？因为它每一个手写资料是一个8×8，它是一个8×8的一个影像啊，等下载进来就可以看到了，好，所以呢，你看，等一下我们会看到，所以我先画一下，好，它是一个八乘以八的影像，所以里面总共就有64个，所以它的 dimension nullity 是64。好，那有了这个之后呢，我们一样 shift 加 enter，好，它就会载进来。那载进来之后，我们可以看一下 HW 它底下到底有什么。那我们可以按点就会出现它的一些 attributes 或者是 methods，啊，例如像它有 data，哦，所以它有 data 的这个另外还有一个是描述，啊，describe，然后另外还有 images，就是我们要看的影像。那还有 target 的就是它的目标，还有 target name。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假设我们先看它的 images。好，那 images 呢，这时候按 shift 加 enter 就看一下，哦，它就有好多个 image。我们刚看有多少？179多个，对不对？我们再点一下，再看一下，可以再点进来，再打一下括号，它总共有1797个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怎么叫出第一个呢？第一个记得在 Python 里面呢，index 从零开始，所以你就可以按 Ctrl 加 Enter run 一下，就是第零个，好，就是第一个啦，应该讲第一个，好，第一个资料。那第一个资料是长什么样子？其实它是零，好，你看得出来这个数字越大，代表它的值越大，所以我们到时候看的时候是白色，越白数字越大越白，所以它其实它是一个零，它中间是空的，旁边也是空心的，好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是看数字嘛？那我们看看它的值，那它的值到底是什么呢？其实这些呢都是专家有帮我们鉴定过的哈，就是专家有判定过的，所以呢我们可以拿来做训练我们的模型跟验证我们的模型。所以你可以看它的 target，shift 再加 enter，你就看到哦，它是零一二三四一直到898，有没有？哦，它是这样手写数字。所以呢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例如我看前面10个，那就给它冒号。十，那就前面十个，那前面十个就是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对不对？前面十个，把它照顺序排。那如果前面30个呢？看它有没有照顺序排。好，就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0123456789，哦，前面三十还要照顺序排。那前面50个呢？啊，零一三四五六七八九，零一三四五六七八九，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这里就95565098，有没有？后面就没有照顺序排。好。所以呢，它是
这个就是它的 label， 我们可以把它当做它真正的 true label 哦，它真正的标记就那个写的数字是什么。那我们现在这一堂课的目标就是希望电脑能够看到上面的这些数字，就可以帮我们告诉我它是0还是它是1还是它是2，就是电脑可以看到学生就是我们人手写的数字之后就知道它是0一二三四。好，那我们上面那个怎么知道它是一个数字呢？其实我们可以用用 Python 里面的 Matplot 好 Matplot 里面的 Pyplot 就可以帮我们把它画出来。那我们来试试看怎么画出来哦。所以就 我们就 import 好 Matplot library 里面的一个 Pyplot 好，这很常用好，那我们通常会把它缩写成 PLT 好，这时候按 Shift 加 Enter。 那 Pyplot 要画图是很简单的好 PLT 点好 image show 就可以直接帮你把图画出来了齁。好，那 image show 呢，我可以秀我们刚刚的好 image show， 然后刚刚的 handwriting 里面的 images， 然后我们秀0这个，然后 shift 加 enter， 你就可以看到它就是0的形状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有时候呢我们希望它灰阶的时候会比较清楚一点，所以你在这里呢就打一个逗号，好，你打一个逗号，我们可以把它 color mapper 叫出来。那 color mapper 叫出来之后，我们叫它叫 gray， 它就是用灰阶的，所以 Ctrl 加 Enter， 它出来它就是灰阶的。好，好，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两个放在一起看哦。首先，第一个是它的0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看它的 label， 所以我们就可以 print 它的 label， 它的 label 是 hw.target， 对不对？那我们给它0，好，啊 Ctrl 加 Enter run 一下，它就会告诉你它是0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来看第刚刚讲前面30个都是照顺序的，那我们就看第50个。第50个我不知道它长什么样子，我就看一下第50个。好 ,Ctrl 加 Enter。你就看到它其实它是长得像 2, 有没有？好，像 2. 好，那这个2已经写得很不好看了齁。好，那如果第100个呢，它是长谁呢？如果没记错应该是4吧。第100个是 4, 有没有？这个4就很清楚齁，它是 4. 这边就告诉你 print label, 就它的 true label 是 4.好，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呢，怎么把它的图给它，就是怎么 load 这个 handwriting 这个手写数字的资料集，然后呢，甚至把它秀出来。好，